干杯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太子明九与首辅沈爵择日晚婚，钦此。啊，父皇不可！醒酒了？被吓的，这个消息实在是太惊悚了。父皇，儿臣喜欢不男不女的。皇上，臣性冷淡。那你们两个祸害就不要出去祸害别人，内部消化了啊！陛下，臣少年时有一位白月光，臣对他用情至深，给不了太子殿下幸福。对，父皇，儿臣欲望高超，他给不了儿臣幸福。你那方面有没有找太医看啊？难不成他是因为离那方面有隐疾才离开你的？太子殿下，这是臣的隐私。父皇，你是不是记仇？你是不是记恨我告诉母后你去喝花酒了？还是记恨我把你的私房钱都拿去给母后了？你闭嘴！朕圣旨已下，绝无更改的可能。来人，将太子送去首府家中，好好培养感情。我腿麻了，你看在我们难兄难弟的情分上，你能不能将我抱下来？不能。来人啊！首府非礼了！首府在院子中白日宣淫啊！我明九当朝太子，不，应该说是真正太子明七的孪生兄弟。其儿自幼体弱，你身为弟弟，就当他的替身吧。朝堂上你争我夺的，还是等妻儿登基之日，你二人再换回来。往里面挪一挪。滚回你自己屋里去睡。床塌了。你干了什么？有蚊子，我就是拿着刀砍蚊子，不小心把床砍塌了。你房中还有小榻，实在不行还有地板。都没了，房子也没了。我不小心打翻了烛台，屋子烧了起来，然后我好心救火，不小心把黑火油当成水泼了进去。现在除了你这间屋子都没了。你还真是又笨又勤快。你不去看看你的院子吗？明日晨起，我的院子不恢复如初，本首府也不用养着他们了。你那个白月光真的是因为你有隐疾才不要你的吗？你是真傻假傻，听不出来那是搪塞。若你隐疾好了，你的白月光是不是就回来了？闭嘴，睡觉。我想死还是睡觉？睡你吗？昨日太子殿下和咱们大人可是同榻而眠，今日我去收拾屋子，太子殿下都骑在咱们大人身上了。自从太子殿下来了，府里都热闹了，差点把整座府烧了，能不热闹？咱们大人那般喜庆，也不知会热闹什么时候。还好没射在脸上，不然就毁容了。那我还要谢谢你。也不用这般客气。将人调下。主子，那是太子殿下。沈爵，你谋杀我，可是太子。你现在端的是本首府的碗，端谁的碗就要听谁的话，懂了吗？我可以自己带碗吃饭。饮酒多吊一会儿，让我安静些。沈爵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快点上来。你堂堂首辅不会游泳？沈爵，水太凉了。走开。我不，衣服都湿了，我不要自己走，不舒服。不会水你跳下去自杀吗？我是好心好意去救你。大可不必，我只是觉得水中没有你清静的很，不愿意上来罢了。我胃里的水都看不下去了。沈爵，你这是抱我抱害羞了，你脸都红了。滚！沈爵，你不会是中招了吧？
我这是感染了风寒。这是什么？还怪舒服的。你在我额头上放了什么？啊？我在用你脑门烤地瓜啊。圣爵，你这是欺君犯上！你我有婚约，最多算是家暴。我朝律令，家暴者杖100。本首府倒要看看谁敢来审我。权力大了不起啊！权力大的确很了不起。我不就是在你额头上烤地瓜，热了热饼，烤了烤肉串，你好了之后至于拿鞭子追我吗？本首府手中的鞭子想打在你的身上，你以为你能躲得了？这几天好玩吗？你不掐着我就好玩。那你说我把你身上用戒尺打得肿肿的、热热的，我们一起烤肉好不好？这个男人太可怕了，是不是招了什么东西啊？天灵灵，地灵灵，皇祖奶奶要是你就立住了。明酒。气人的时候是真气人，不过有的时候还是蛮可爱的。是不是少了些什么？太子殿下不在府里，清静了不少。人呢？从狗洞爬出去了。真是出息了，学会爬狗洞了。我钻了专门为你刨的狗洞了。小公子，不如明日我们去月老庙玩好不好？听说明日那里可有选亲大会。滚！这个年轻的爹可真凶。笑啊？怎么不笑了？本太子天生不爱笑。不爱笑，那就学学怎么哭。圣爵，我手疼。何时这般心软，掉了2滴眼泪都能让我心疼。哎，圣爵，你今天是不是吃醋了？哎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见过玩火的，没见过玩命的。刚刚不是还一副调戏我的样子，现在学乖了。谁调戏你了？猫捉老鼠的游戏不好玩吗？非要出来送死？太子殿下，你杀了我，你也不好交代。口臭，少说话，差点熏得我老了10岁。我父皇让你暗中监视我，可没让你给自己加戏。哼，敢威胁我，胆子不小。哼，让你加戏，让你加戏，演技烂透了。给你留一条命，免得脏了本太子的手。再敢给自己加戏，本太子送你去做人妖，连做太监你都不配。哼！好尴尬。别走了，别走了，此我再退，就像墙里成标本了。原来你不是娇气包，你不也是假病娇？你不是娇气包，你这招对我没用。你的眼泪只会让我更兴奋。圣爵，你懂不懂得怜香惜玉？会的，但不是现在。圣爵，咱们改日，我要猝死了。小九，我喜欢你，你愿不愿意与我携手余生？我愿意。人只手与你赴一约，
乱来心碎。你不让我吃肉，你虐待我。哎，还没熟，吃了会肚子疼的。少装作一副委屈的模样，真委屈了你不成？哼！肉串和我，你会选择谁？你。主子，裴柳公子回来了。小九，我要去见裴柳。你去见白月光，你还带着我这个朱砂痣啊？谁告诉你我和裴柳？无妨，你去见白月光，我在这里等着肉串。刚刚你还说我比肉串重要，因为你可以给我烤啊，把你哄开心了，要吃什么不都有了？明酒，你应该吃醋。吃醋吃醋，那你去见肥柳，我在这吃肉串。馋猫，我跟裴柳没关系。我知道。封锁城门，掘地3尺也要将人给我找出来。主子，会不会是太子殿下自己出去玩了？太子殿下，莫不是因我与大人聊天甚久，吃醋了？那么一个贪吃的小馋猫，是不会将肉串扔在地上的。能从首府府中将人悄无声息地带走，此人武功不在你我之下。府中可疑人等给我查，已经发现，格杀勿论。九儿，小七身子日渐虚弱，老国师说要用至亲兄弟以血换血，方可能让小七痊愈。一命换一命，母后，我在你心里又是什么位置？我就不是你的儿子吗？若不是你在我肚子中抢走了小七的营养，小七何至于躲起来休养？而你自小站在人前享受荣华富贵，众人尊敬，这些都该是小七的。明九，别忘了，你是小七的替身。那我这个替身，在临死之前提一个要求，不过分吧？小九，帮帮我！沈爵会杀了我的。小九，你有没有受伤？你去了何处？你看不出来吗？我在和裴柳逛街啊。不是。哼，怎么，我还不能和你的白月光在一起了？小九，乖，别闹了，我们回家慢慢说。小九，首府大人，本太子要与谁在一起，是本太子的自由。昨我喜欢你，今我喜欢裴柳，明说不准我又喜欢上了哪家的世子侯爷了呢？我是不是太惯着你了？沈爵，你先听我说，听我说。闭嘴！我与他的事情，你没资格说话。我就是想解释一下，咋这么难啊？沈爵，我是君，你是臣，君臣终有别。好，很好。明九，你真是长本事了。我若不如此，等我死后，你又该如何？宁可让你恨我，我也不想看你发疯。这就不牵着了。脏！殿下！滚出去！阿九，滚！我的身份你用了那么久，倒是有了几分储君的脾气。这个身份，你以为我稀罕吗？这个位置，再过不久便是我的，沈爵义士。沈爵，你要醉到什么时候？滚！咱们这回首府
对你用情至深啊。等过几日，我用你的身份去与他和好，你说我们会不会成为一段佳话？你这么冷心冷情的人，还会爱人？可他会是我成为皇帝最有力的工具。只要他对你的爱一日不消，日后就会有多爱是你的我。你试试。是小九的声音，我刚刚明明听见了是小九的声音。小九人呢？小九人呢？你是不是糊涂了？小九的声音我不会听错的。告诉老国师，我要尽快换血。别喝了，你这样对得起明九吗？怎么，小九不要你了？我跟明九没有任何关系。再说一遍。那日是明九拉着我做戏给你看，其实当年皇后生的是双生胎。我师父今晚会以血还血。今晚过后，一切都该还给我了。这些是你们强加给我的，善待他。他对我有用，我不会害他的。沈郎，今生让我还了他们的养育之恩，来世让我无牵无挂的爱你。小九，沈郎，我这都要死了，没想到还能睡着，还做梦，梦到了你，还挺真的。我死了以后，你要照顾好自己，别整日喝酒了，我会心疼的。还有，你要认不出明七不是我，等你100年之后去了地府，我也不见你。小九，你别说话，我怕一会儿疼醒了，我还没嘱咐完你呢。我也不想死，可我不想见了他们，可我更亏欠于你，你就别跟我生气了。我知道，我说这么多，你也不会知道，可我就是想说，疼，还是做梦了？不是，你也死了。傻瓜，我们都没死，我们不会死，可有人该死。既然以命换命，那就让明七来换小九的命。你不用这般盯着我的，我又不会离家出走。可还有什么不是？我现在壮得跟头牛一样。沈郎，我真的无碍，你无需这般小心谨慎。这一次就差那么一点，我就失去你了。我必须时时刻刻守着你，我怕。别怕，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担心了。我还要跟你白头偕老呢。看看你白发苍苍的样子，是不是也这般俊美？太子殿下此时正在首府府中休养，并无任何不良反应。此事你做得很好，首府可有发现，并非真的明酒？并没有。你师父为了小七的事情劳心劳力，如今也算是寿终正寝了。这国师的位置就由你来担任吧。臣遵旨。这是欺君之罪。若是让帝后知道死的是明七，你还有的活吗？若是按照我说的去做，
等待你的就是加官进爵。小九，他们亏欠你的，我会让他们一点一点的还回来。你要习惯用小九这个名字，我看着你都瘦了，一会儿母后亲自下厨，给你好好补一补。可是哪里不舒服啊？许氏还没有休息好。沈郎，儿子心有所属喽。我们这2个老家伙呀，在人家心里没位置了。我不想跟他们在一起，我想跟你回家。好，我们大婚，你让那2个晦气玩意儿来干什么？你就把那2人当成萝卜白菜来看待。笑吧，笑吧，笑得有多开心。过几年知道了死的是明妻活活气死的场景，想想也蛮解气的。这酒会不会被下药啊？你为什么把我壁咚在墙壁上，而不是床榻上？满足小九。